那我们就先来上防晒，防晒用的是 Himi 的这个美白清透防晒凝胶，然后它有 SPF 50+4颗星。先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质地，这一款防晒是我现在就是用到一款我觉得非常非常好用的防晒，而且我记得屈臣氏或者是康是美，他们都会有第2件几折或者是买1送1的这个活动。它的质地是这种超级水的质地，它虽然说叫美白防晒，但是它上去是完全没有颜色，然后也不会润色。大家有没有用过薇姿的那一款很有名的那个精华液？它上在脸上就很像那个感觉，或者是水乳液的感觉。然后它跟我之前很喜欢的妮维雅的那个防晒的感觉有一点不太一样。妮维雅那款防晒是很滋润的，然后这一款它是没有滋润，有一点点滋润感，但是没有到那个那么强。然后它上在脸上完全不会黏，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如果上到2层以上，然后没有等它吸收，它就会有一点点起屑。但是如果你有等它吸收，或者是你只上1层，它是完全不会跟我的妆前保养或者是底妆打架。它上完有一点点光泽感，但是它吸收之后，光泽感就会变少。它的味道就是一个淡淡的那种很常见的防晒的香味。然后我觉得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的包装常常我要挤的时候，它就会挤不出来，或者是它突然挤出来，然后就会噗呲，所以就会喷的到处都是。这个是我觉得它的缺点。它的香味真的没有很重，而且是上去之后就会很快就淡掉的。给你们看我现在头发有多长，你们看超级长，但是因为现在也不能去剪头发。我不应该一直拖，其实我想要剪头发很长一段时间，但是我一直拖到现在，就是疫情变得很严重，然后我的那个剪头发的设计师他们的店也就先暂停营业，所以我现在也没有办法去剪头发，我就很犹豫要不要自己剪。你们看，我有一个新水壶，我真的超级喜欢买水壶。底妆的话，一样用 Himi 的这个防晒。这个防晒我之前已经有拍过影片，然后我最近就是几乎每一次出门都是用它，然后搭配的美妆蛋一样也是3月兔的美妆蛋。你们看我把它洗坏了。这款粉底液之前也有拍过影片跟大家分享过了，所以今天就快速带过。底妆上好之后呢，我想要来喷个定妆喷雾，这个是 SAAT 他们寄给我的公关品，他们寄给了我定妆喷雾，还有蜜粉，还有3支唇膏。他们最主打的就是这个定妆喷雾。这个定妆喷雾虽然说他们没有寄给我产品的介绍，但是我有稍微上网查一下他们的评价。这个定妆喷雾好像是韩国的那 Olivia， 就是他们的定妆喷雾排行销售第1的定妆喷雾。然后他们最主打的就是持妆的效果。我有实测几次，但是因为现在的那个天气，我真的觉得不太准。但是我有把口罩留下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我这个2个的口罩的妆前保养还有妆前都一样，但是戴的时间有点不太一样，然后天气的状况也不太一样。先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是没有喷定妆喷雾的样子。这个是有喷定妆喷雾的样子。有喷定妆喷雾的这个口罩，我那天是出去差不多8个小时的时间，我还有去看电影，然后在看电影的时候，我也是戴着口罩的。没有喷定妆喷雾的这个口罩，我是出去差不多4到6个小时的时间。其实我觉得没有差到很多，但是因为有喷定妆喷雾的那一天时间比较长嘛，然后口罩上其实真的有一点点粉底的残留，但是我觉得以有喷的状况，然后我还出去8个小时，然后又有在电影院戴口罩闷了差不多2个小时的时间，我觉得这样子已经算蛮好的。但是我觉得持妆的效果我还需要再观察一下，我现在还不能太保证说它真的持妆效果有变好，但是我觉得它喷上去之后，它的就是底妆的跟你的那个肌肤的融合有变比较好，而且它喷上去会有一层薄膜的感觉。先摇一摇，距离30公分，然后闭气。
它干掉之后就会真的有一层薄膜在你的脸上的感觉。现在已经完全干了，你们看我脸上虽然有一层光泽感，但是那个光泽感就是薄膜的那个光泽感。然后它在脸上的话，就会让我的底妆变得跟皮肤比较融合。给你们看一下它喷雾的细致度，它的喷雾很细，然后它的味道就是一个花香味。我自己其实没有到很喜欢，但是我看别人说，就是他们觉得这个味道很香，但这个味道是不会像手弄的那个粉底液的花香味会让我头晕，这个味道就是一个真的还蛮韩国的那种香味。这一款定妆喷雾结论就是它的持妆效果我还需要观察一下，所以如果你是为了持妆效果要去买的话，可能要再看看别人有没有实测，但是以它妆跟肌肤融合的效果，我自己是觉得很好，所以这一款就是等之后可以出去了，然后刚好也是夏天，因为其实我实测的时候天气还是忽冷忽热的，所以我真的不太确定它的持妆效果。他们还有寄给我蜜粉，这一款蜜粉我自己很喜欢，如果你有看我之前的 Get Ready With Me 的话，应该就会发现我之前的蜜粉都是用 Innisfree 的，然后自从我收到这个蜜粉之后，我就每一次出门都是用它，它的那个控油效果我自己觉得比 Innisfree 还要再厉害，然后它的蜜粉也是有一个香味的，我自己也不是很喜欢，因为我真的没有很喜欢脸部产品有香味。给你们看一下，它现在是有光泽感的，然后一压上去就会直接变雾面。它这个香味我真的，我自己喜欢的控油蜜粉就是我很追求拍上去，然后一定要完全呈现雾面，然后是要这样子用手摸过去是完全很滑顺的那种。给你们看一下它的粉扑，它的粉扑是做这种有一点点像丝绒，有毛毛的，脸颊定妆一样用 Etude House 的这个 Etude House 的这个蜜粉，我真的觉得超级好用，但是它虾皮上好像售完了。然后底妆完成之后呢，我们进入到眼影盘的部分。今天有两盘眼影。今天呢有2盘眼影盘想要来跟大家分享。第一盘就是我之前其实已经有让它肉过面的，就这个橘朵的迪士尼系列彩妆盘，然后这个是奇奇弟弟盘，它的包装真的超级可爱，给你们看哦。你们看里面是不是很可爱？然后它的这个眼影盘本身的包装也超级可爱，它的眼影盘是做纸的这种。然后我觉得它很多小细节的部分真的超可爱的。然后打开啊，里面也有一块圆圆的镜子。这一盘眼影盘的包装我真的觉得超级可爱，然后也做得超级棒。但是我实际上眼之后，我真的很后悔买这一盘眼影盘。我们现在讲一下它的色调，它的色调就是这种偏冷色调的嘛，然后它的粉质啊非常非常的好，而且它是很好晕染的眼影，但是因为它整体的色调都是偏冷色调的，然后它的珠光色、亮片色的底色都跟它的雾面色很不搭，所以上在眼睛上面就会变得很突兀，就很不适合这一盘眼影盘。但是它的珠光色跟亮片色都是很漂亮的，然后它的打亮色跟修容色还有腮红色我觉得都很好，但是它的这个雾面眼影我真的觉得做的颜色真的是很不好。我先跟大家讲，我一开始是被多莉烧到的，我觉得他用这一盘画就画出了一个很漂亮的烟熏玫瑰妆，但是我自己用这盘画了几次之后，超级像眼睛黑青，就是完全是被人家打到的那一种。因为它的眼尾加深色就只有这一个颜色嘛，然后它几乎都是打底色，所以就会变成如果用这一盘画眼妆的话，就会变得很单调，就是没有什么变化性，而且它上在眼睛上的显色度没有到很好，所以就会变成说我每一次打底用这个颜色打底都很不显色，所以我都会用这个打底，然后这个打底之后就会叠加这个嘛，然后这个叠加上去还好，但是只要一叠这个深色，整个眼妆都会毁掉。然后因为我刚刚有说嘛，它的这个亮片色的颜色底色完全都不是跟它的雾面色的底色是一样的，没有看到吗？它们就是这种白色，所以就会变成在眼皮上面就会很突兀，
但是真的很漂亮。这个是它的打亮色，你们看它的打亮色，还有腮红色跟修容色，我真的都觉得做得很棒。但是它的眼影的部分，我真的觉得，如果大家有想要买这一盘奇奇蒂蒂盘的话，可以去看多莉她画的，她画的真的就很漂亮。但是我自己画在眼睛上，我不知道是因为我不够白还是怎么样，它整个在我眼睛上就是，所以这一盘我真的很后悔买它。如果大家是奇奇蒂蒂的收藏爱好的话，这一盘我觉得它的包装真的很值得收藏，但是它的整体的实用性我觉得不是那么好。我还有买了一盘佩丽佩拉他们新出的眼影盘，我跟你们讲，这一盘超级漂亮，很漂亮对不对？然后它的整体包装做得很厚实，虽然说它是用整个透明的亚克力，但是它的包装做得很厚，所以不会有那种玩具感，真的做得超漂亮的。而且它还有一个小小的细节，就是它打开里面有一个里面有一个像这样子的垫片，然后它这个垫片上面是有做压纹的，你没有看到吗？超级美，它就是做的跟这个它们的外盒一样。这一盘的色号是1号，1号是比较大地色橘色系的，2号是比较偏紫粉色的那种。我有看过2盘的外包装跟内包装都不太一样，真的很漂亮，而且它的这个手感是真的有一点点重量的。但是它有一个小小的缺点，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我已经擦过很多次了，但是它就是会有这种小小的一块一块的眼影粉，就是会这样子乱飞。然后这个垫片上也有一点点眼影的余粉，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我已经擦过很多次了，但它就是会这样。我们来上眼看看，我们先用这个打底。还蛮显色的，放在眼睛上面还蛮显色的，然后很好上色。它的粉质其实还蛮细的。再沾这个颜色，给你们看一下它敲掉的余粉，有它实际上眼之后显色度就很好。不知道为什么最近就是这一支的双眼皮就跑出来，然后这一支我一直到现在都还没有拿到晕染刷，但我觉得还蛮好用的。那我们再用这个颜色，你们看，它很好取粉，但是它躲掉的其实也蛮多的。它的这个珠光色也很厉害，看它的珠光色超级闪，这超漂亮的，但是它会掉粉，就是我眼下这边有一些些。但这个珠光色做的很像 ColourPop 里面才会有的珠光色拿一个像这种铅笔刷，我想要试试看这个亮片色。亮片色3个都是做不一样的质地，我画在眼下。现在来加个睫毛，腮红的话用这个，真的很好取粉这一盘眼影盘我实际上眼之后，我觉得它的沾取程度还有它的上色程度、显色程度都是非常非常好的，就跟我昨天用手试色不太一样，因为我用手试色它就是上一层看不到什么颜色，一直需要叠加的那一种。但是刚刚大家应该有看到它的上眼的显色程度非常非常好，我觉得它的显色度真的还蛮高的，然后它也很好晕染，它的亮片色真的太漂亮了。但是它就是有一个缺点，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的粉压的没有很实，因为我的裙子现在上面全部都是眼影粉这一块，它就是有其他粉跑到这边来，然后我刚刚沾这个颜色嘛，这边也都会有余粉。我有把这一盘拍下来变成黑白的图，大家可以看一下。它变成黑白的话，它的灰色调比较多一点点，然后白灰色只有2个，然后严格来说它的黑色只有1个，就是这个颜色。但是勉强来说，这个也可以算是
灰黑色。我刚刚就是用这个，然后做眼尾的加深，因为它实际上眼之后它很显色，所以我觉得实用程度也比较高一点点。然后加上这一盘它又有眼影色，还有腮红色，然后它的珠光色真的很漂亮。这一盘我找代购买是750块，但是我在虾皮上面有看到其他代购卖差不多550左右，还有12个颜色，我觉得这一盘很可以买。然后又加上它的包装真的超级可爱。然后它的整体的实用色，还有它的颜色偏暖，这盘很好用欸。它的粉质还算蛮细的，但是它真的是在手上不会有什么颜色。你们看我的双眼皮跟单眼皮。我们来修容，修容的话，最近一直都在用 BBIA 的这个花生修容。虽然说之前也一直在用它，但是我用到现在，我发现它真的很好用。很自然，但是它又不会说自然到看不到修容的颜色。这个亮片色真的太漂亮了。接下来就是唇膏的部分 ，SAAT 他们有寄给我唇膏，然后我自己在5个色号里面选了3个颜色，我选的是7AM， 然后2PM 跟5PM。他们这个系列的唇膏取名就是让你在不同的时间，然后可以用这些色号，比如说7AM 就是早上的时候，可能上班上课很适合擦7AM 这样子。还有一支培丽培拉，他们应该是跟刚刚的那个眼影盘一起出的唇膏，然后我买了7号色。我们先来试他们寄给我的这个唇膏。这个唇膏我自己用过很多次了，我很喜欢这个唇膏。但是他们家的包装虽然说他们是韩国的品牌，但是他们的包装就不会像可能 ROM、培丽培拉，然后 BBIA， 就他们包装不会做的那么可爱。我觉得他们包装有一点点简单。这个是7AM， 这个颜色不适合黄皮擦，因为它带有一点点荧光感，就是完全的粉调。它上去是有一点点光泽的，过了1分钟、2分钟之后，它就会完全雾面。它的雾面也不会说扒着你的嘴巴，或者是干到爆的那一种，它还是会有一点点滋润度在，但是它的滋润度不是像其他的那种超雾面唇釉，它为了要有滋润度，所以它会变得很黏。它完全不会粘。这个颜色我自己很常化淡妆的时候擦，我完全素颜的时候擦这个颜色完全不行，因为它真的带有一点点荧光感。你们看它变雾面的，但它真的完全不会粘，它是会沾杯的，给你们看。微微的，它的染唇程度我觉得还蛮重的，它是雾面的，但是又完全不会干，但它不像我之前很喜欢的那种唇泥，就它没有办法修饰唇纹。再来，我叠加2PM 在中间，我自己觉得2PM 跟5PM 颜色还蛮相近的，但是就一个比较偏红调，一个比较偏粉调。这个叠加上去是不是很好看？我就最喜欢擦这种颜色，它的这个雾面的效果真的很好。我把刚刚的颜色卸掉，然后接下来是5PM 给你们看。这个是5PM， 完全后擦的话就会变得很性感的那种红色，所以我自己还是擦咬唇妆。我觉得它的2PM 跟5PM 都是很典型的那种韩系红调的那种口红，然后它的这个5PM 是带一点点蓝调的。如果你跟我一样很喜欢擦这类型的颜色的话，这2个颜色我还蛮推荐大家的。唇膏也是有一个香味的，但是唇膏的话我还好。这是唇膏，它吃完饭的话，它也不会说从中间掉色，就变成大长圈的感觉，颜色都还在。他们的唇膏我真的很喜欢，而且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好用。如果你真的很喜欢雾面唇釉，我觉得一定要试试看他们家的唇膏。因为其实我本来就没有抱持着期待用他们家的唇膏，但是我用第1次之后，我就觉得很好用，所以之后我很常用他们家的唇膏。给大家看一下培丽培拉他们家这一次唇膏的包装。他们的包装真的都做得很可爱，然后上面是这种磨砂雾面透明的，然后慢慢渐层下来，然后这边有银色的 logo。 买的是7号色，他们家是不是已经不做小奶瓶的唇膏了？好漂亮，我吃到了，甜甜的。
它有一点点成膜，然后我昨天试在手上，它的染唇效果还蛮严重的，很漂亮，蜜桃色。它成膜之后就有一点点推不开了，有没有很漂亮？有很漂亮，香味就是一个果汁的味道。韩系的这种唇釉都是做果汁的味道 ，Raw M 的唇釉也是做果汁的味道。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染唇程度，超级染唇。我刚刚去把刘海用好了，给你们看一下这个发箍。我自己在虾皮上随便买一个，好像19块的发箍，它会一直往前掉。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我真的很推荐大家这个眼影盘，大家拜拜。